萌萌玩完了，今天玩要跟璇璇一起来玩创意指印画。你看，我们每个人有10只手指头，这10只手指头上呢，都有一圈一圈的指纹，而且很神奇的是，每一个人的指纹都长得不一样哦。今天我们就要利用这上面的指纹来画画。璇璇，你会吗？ 会哈，你看我们桌上已经准备了很多各种不同颜色的印泥，等一下我们就可以用这个颜色，然后用指头去沾它，然后来画出想要画的东西，好不好？开始吧。咦，你可以点多一点，不然这个好淡哦，都看不到，对不对？你再捂它两个，嗯，好多了。那我也要画。 会，哇！你已经画了一个小朋友的脸了耶。那是什么？好，璇璇，不要忘了，你除了食指、大拇指之外，还有其他的好多指头都可以用哦。 是很会创作的哟。哦，哇，完成了吗？这里，擦擦手。哇，终于完成了耶！彤彤姐姐的跟璇璇的指印画都完成了，我们先来看璇璇的指印画。锵锵，哇，是一个小朋友在树下跳绳呢。 而且你有没有看到小朋友的跳绳是亮片跟宝石做的哦，是真的很漂亮哦。那璇璇，你用你的手指头画了哪里？蜻蜓的翅膀、眼睛、扣子，还有草，还有树叶，还有蝴蝶的翅膀。哦，你看。 用我们的手指头啊，就可以创作出这么多有趣的图案哦。璇璇画得好棒哦，那你要不要看看彤彤姐姐的？嘿嘿，我的也很漂亮吧？我也是画了一些草，然后有一只蜻蜓，一只蝴蝶，还有一只紫色的薰衣草。嗯，感觉闻起来就好香呢。你觉得我画得漂不漂亮？ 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创意指印画真的很好玩吧？用你平常熟悉的手手，可以创造出很多特别又有创意的画哦。爸爸妈妈也可以在家里跟小朋友一起玩创意指印画。璇璇，创意指印画好不好玩？好玩！太好了，今天的游戏成功。